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北欧老吴的频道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，今天周二出了一个消费者信心指数的一个数据，实际数值比预期还有前值都高。因为美国是一个消费大国，所以说这个数据，还是比较强劲的。那么在周四和周五的话，有 GDP 数据和这个 PCE 数据，还有周四还有一个就业数据。相对来说，周四和周五是比较重要的这个数据驱动的一个行情，尤其是周五这个 PCE 数据就更关键了。简单说一下我的分析方法，我主要用的是缠论、波浪理论，再结合一些传统理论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盘前，现在市场已经收市了。我们看一下今天这个情况以及整体的一个情况。我们先看一下整体一个情况。我们现在分析的点位呢，跟踪的是日线，现在这个图形是日线。那么我跟踪的是从4103这个起涨点。好的，我把画图软件弄出来。我们跟踪的是4103，那么4103是周线上的这个起涨的位置。那么在日线上的话，它是一个五浪上升的一个状态，对吧？很清晰的一个五浪。那么在第五浪，我们现在关注的就是这个第五浪能不能够向上延伸多久，或者延伸多高，还有没有什么空间？但是现在看它的这个情况，你要如果用 MACD 辅助的话，现在这个柱子的长度已经开始往下缩，然后这个快慢线的这个开始收口，对吧？它有可能收口一下再张嘴一下也是可以的，那意味着这里可以沉一下，再起来一次也是可以。那么现在在日线上的话，它就是一笔上涨。虽然说日线上已经出现了这个顶分型了，按照缠论的话是有顶分型的，但是呢，它现在这个顶分型啊，我们关注的是，如果说你能够快速的杀下来也可以，从5341快速杀下来，给回到一笔，那这样的话碰到前面那个高点，这样就会形成一个日线中枢。形成日线中枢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关注这个回撤的力度。形成中枢之后，这里还是一个结构性的一个买点。所谓结构性的买点，就是构成中枢之后的这个买点，它还可以再次打出去，再次离开这个中枢，对吧？这个位置叫结构性的买点。但是这个回撤的话，你如果说想用工具测试一下它的回撤潜在的位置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个黄金分割。那么看一下，如果说这个5341是一个固定的顶分型了，那么看它能不能够回到这些潜在的这些黄金分割的这些位置。这是如果出现回撤。但是呢，更多的其实我们要跟踪一下它的更小周期，也就是1小时上它的结构。1小时上现在结构相对来说是比较饱满，是比较清晰的。我们看一下1小时现在是个结构。那么1小时上，我把其他的稍微清掉。我们现在这个可以有两种分析方法，一种是同级别分解。所谓同级别分解，就是以中枢为中心，这是中枢，有两个中枢，对吧？还有一种分析方法呢，就是非同级别分解，就是你潜在的以这个5341作为一个潜在的下跌的起跌点的话，那么我如果说现在就从这里断开，假设这个位置是从这里就要回撤出来日线上一笔的话，我可以现在这样假设。这是两种分析方法有不同。我们先说一下同级别分解。那同级别分解这个起涨点还在4953。这是第一个中枢，然后现在是第二个中枢，然后我们现在数一下这个第二中枢的构成，现在有多少笔了？就是围绕这个中枢震荡，现在有多少笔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其中这段啊是经过特殊处理的这几笔，尤其是这两笔吧，是经过特殊处理过的，因为它其中这有3根 K 线打了一个高点，破坏了前面这个下跌这一笔。所以说我可以从这里直接就画到这里，然后再下来到这里，所以这是一个经过特殊处理过的一个画法。你也可以从这个位置开始画，然后画到这里，也就变成了是这样的一个图形。但是这样的一个画法的一个问题就是，你对这个前期这个高点就给它抹杀掉了，就在这个1小时上图形上，你没有体现出这个高点。所以说我的画法是先连到这个高点，然后再往下来。你如果说是画到前面这里，然后再往下来都可以，没有太大问题。现在其实，在1小时上，它现在就是在做中枢震荡的，对吧？没有方向，因为中枢震荡只要不出现3买或者3卖的话，都是一个没有方向的一个状态。它可以一直震出9段来，
现在是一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段，然后8、9，珍珠9段之后，它这个中枢的级别就升级了，那么意味着前面这第一个中枢就全部变成进入段了，它可以再打出去，上面再给你做出第二个9段中枢来，然后再结束整个的上涨，也是可以的，对吧？所以说现在以同级别分解的话，现在主要我们的关注重点就是最后这个中枢什么时候给到我一个3买，或者说是3卖。这是我刚才用的这个同级别分解的方法。我们现在用一下非同级别分解。那么所谓非同级别分解，就是以5341作为一个起跌点。我们现在假设这里要开始下跌了，意味着在日线上要回撤一笔。但是我们现在看的这个周期呢是1小时上，那么由1小时的结构构成日线一笔有几种方式呢？最简单的当然就是3段了，3段就是3笔，我构成日线的一笔，这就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结构。还有什么其他的呢？还可以是5段，就是一个1、2、3，然后这个5呢，可以是3是跟1没有背驰的话，可以是以这种5浪的模式，以这种5浪下来，然后以这种方式构成日线的一笔也是可以的。还有什么呢？还有一些复杂的，就是带中枢了，那就是这样下来，现在下来，然后反弹一次，然后不能够突破前面这个小高点，你还可以用这个趋势线画一个趋势线，反弹到这个位置还是上不去，那么它就还要再离开尝试离开这个反向中枢了，这就形成了一个反向中枢。然后出现离开之后，你就开始去比较这个离开段跟这个进入段的力度。如果说这个力度有背驰了，那可能就会给到一次反弹。如果说反弹回不到这个中枢，那就会形成一个3卖。那么3卖的话，就会变成一个3卖转2买的一个模型，可以是3卖转2买，或者说3卖转1买也可以，就是说再打一个小低点。那么以这种方式构成日线的回撤一笔，这是带中枢的一种。那还有一种就是带2个中枢，因为我们刚才说的这个离开段呢，跟前面的进入段有背驰，它也可以是不背驰的，对吧？如果说不背驰的话，那么就有希望在下面再次做出来一个第二个反向中枢，这里是第一个，这是第二个，然后可以给你再打一个小3卖，然后来结束整个的从5341向下的回撤，以这种方式就是2中枢回撤的方式来完成日线的一笔下跌。我不知道我说的有没有很清楚，把这个用非同级别分解的这种方式，为我们以后就是在1小时让我们怎么关注它，怎么演变，我都给它分析得很清楚，用完全分类的这种方法已经全部分类出来了。这是往下来，当然了，它如果说往上走，那么就按照我们同级别分解就可以了，往下来就用那个非同级别分解，因为往下来用非同级别分解的方法的好处就是简单，对吧？你就不用管这个左侧这些东西了，就是从5341左侧你都可以不用管它了嘛，你只需要关注右侧的一个图形的一个发展就可以了，这就是它们的区别。那往上走那就很简单，其实现在已经出现了收盘之前又出现底分型了，对吧？你如果说知道这个中枢的话，那就是一个中枢震荡啊，对吧？中枢上沿，因为形成中枢之后，我这个中枢稍微的那个不够那什么，我把它稍微调整一下，高点是在这里，对吧？那么在形成中枢之后，因为是前3笔构成中枢，构成中枢之后，那么你其实后面的话就可以用中枢震荡来操作了。但是呢，你中枢震荡的时候，这个高低点是可以在中枢的任意位置，对吧？所以说简单的方法就是中枢上方你可以减一减，找位置减一减仓，在中枢下方找位置加一加仓，它也可以在中枢内部，它也可以是任意位置。所以说你要想做的更细的话，你需要去1小时的次级别，也就是15分钟甚至是5分钟上去观察它的更小周期上，然后能够找到最终的这个小拐点，以这种方式来做1小时的这个中枢震荡。单单看一个周期的话是不够全面的，你一定要结合1小时和15分钟或者5分钟才可以能抓到这个拐点。那么现在在收盘之前，如果说你在开盘之后这个小高点高开这个小位置减掉的话，那么收盘之前又出现了底分型，你又可以买回来了，对吧？其实这种操作并不难的，如果说你掌握了这个方法之后，你如果说又有时间盯盘的话，这个方法是不难的。那么因为那个周4是有这个 GDP 数据，
周五有这个 PCE 数据，所以说就看在 PCE 数据之前能不能够往上冲到上面。冲上面的话，这个力度不强的话，你还是要卖。但是出现力度特别强的，那你就可以再拿一拿。但是呢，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上去的力度非常强，但是不够9段，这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是第8段。如果说以第8比往上走的话，不够9的话，那么前面这里又有第一个中枢，那么很有可能是，一个假突破，然后一次很弱的回踩。也出现了一个3买，但是可以是一个3买转2卖的模式，这样走反向也是可以的。所以说一定要关注，如果说往上突上去，虽然说短期有一个力度往上走，但是可以以一个很快速的向下往下杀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了，这是一个假突破上去。所以说，如果出现没有震荡出9段的时候，也不要太那个什么，也不要太兴奋，因为只有出现9段之后，这个中期升级之后往上走的话，力度才能跟得上来。所以说升不升级，这是有本质区别的，因为这个级别在缠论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也好，或者说是一个系统，在这个级别在缠论系统里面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说往上走我们要注意，可以找位置减一减，但是力度很大的话就可以多拿一拿。往下来的话，就按照我刚才用完全分类的那种方式分类了好多种，它至于出现哪种的话，我们不知道。在当下这一刻，我们不知道它是以哪种形式来构成回撤，所以说只能去跟踪它。好的，这是针对这个指数，我把向上向下已经讲得很清楚了。那我们再跟踪一下几个市场上热门，就是动能比较强的，或者说大家关注度比较高的。但是呢，整体时间我会控制在20分钟以下。好的，先看一下这个英伟达。英伟达的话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大周期，复习一下它现在是在一个什么状态下。周线上的话，从这个108起涨点1、2、3、4、5第5段或者第5浪，然后我们之前是比较过这个第3浪和第5浪的一个黄金分割扩展器的这个东西，它现在已经突破了0.618了，0.618是在115.55，现在今天收盘。今天的盘中最高点是1149.38，对吧？现在已经突破了这个0.618，就看它这个，但是呢，虽然说这个价格现在是一直往上走，但是这个 MACD 主要的问题就是它这个柱子的长度没有前面这个伸长的高，但是好在这个 MACD 跟前面这个高点的这个 MACD 高度还可以，就是没有明显的背驰，但是还能往上冲一冲应该。还有一个变化就是在周线上，今天是出现了一个周的大缺口，看到没有？这里有一个周线大缺口，所以说如果说有回撤的话，那就会去把这个缺口补掉。那么缺口的话是一个在技术上是有特殊含义的，所以说如果说不补缺口，如果说往上走不补缺口的话，说明它的那个动能是最强的，说明多头的那个势态是最强的。回补缺口的话是一个弱势表现，所以说如果说我要回来的话，我们可以关注一下这个缺口能不能够被补上，因为它是一个周线上的一个缺口，相对来说这个还是比较重要的。一般周线上的大缺口一般都是会被补上的，但是我们可以后期关注一下。那么再看一下756到这个最高点它的内部结构，因为我们现在看的是周线，我们现在看一下日线。日线上也是一笔上涨，然后呢，你看它日线上表现的就非常强势，动能非常强。MACD 张口张的非常大，然后柱子的长度一直在伸长，也是以一种跳空缺口的模式往上走。财报的原因，然后今天又是开盘之后又是一个跳空缺口，前面也有小的跳空缺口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从这个拐点756这里来说，这是日线上现在只有一笔。我们再看一下它的次级别，这个1小时这个次级别，在它出财报之前。还是说在出财报之后，我给大家复盘的时候分析过，当时现在是个什么情况？我们再看一下，从756这个位置，这是我们要分析的这段，我把它这个高量的这段去掉。好的，我们说一下现在这个结构到底是什么情况。756这个位置是拐折点，然后这里有第一个中枢，上面构成了第二个中枢，但是这两个中枢的高低点是有接触的，对吧？那么造成了这两个中枢。形成了一个扩张，扩张之后，这个中枢的级别变大了。那么
我之前那个跟大家分享过，在这个位置，我在这个位置就是财报之前，我其实啊，我当时跟大家复盘的时候说过，这个位置如果说看图的话，不管有没有财报，我这个机动仓都是要进去的，因为在财报之前，我的主观倾向是不看好它的财报的，但是呢，我手里是有底仓的，我当时跟大家就是说，涨了的话我就拿着底仓。那么跌了的话，我就补它，补机动仓，对吧？当时是在出财报之前，但是因为在出财报之前，它图形上出现了变化，对吧？根据当下那个情形，它出现了变化。那么它当下是这笔回撤的时候，我发现了变化。那么我在收盘之前，我是进入了，加了我的机动仓的。所以说这个位置我是在财报之前有那个进我的机动仓，但是呢，冲上去之后，第二天冲上去之后出现了顶分型，我就卖掉了。我的机动仓已经卖掉了，我的底仓还一直拿着呢。这是跟大家说一下。但是现在是个什么情形呢？因为这两个中枢的级别变大了，然后这是2次回撤，因为这个中枢形成扩张之后，级别变大之后，那么这里其实也有个小中枢，但是呢，这个中枢的级别跟下面的中枢级别是不同的，那么这就是一个300点。现在我画一下这个模型，因为是有2个中枢重合，我画一下缠论的模型。缠论的模型是这样，下面有一个中枢，然后是一个 B， 然后下面有一个大 B， 然后这是 C， 我把它都标注一下。这个起涨点是 A0 点，然后前面进入段小 B 段，第一个中枢缠论里面是叫大 A， 然后这个段叫小 B 段，上面这个第二个中枢叫大 B。然后如果说这个带一个 C 的话，带一个小300的话，那么这就是一个小 C 段。这是缠论模型。那么我们现在是处在什么位置呢？我们现在是在这个位置，我给大家画一下。我们现在在这个位置，按照它现在这个情形的话，我们在小 B 段。小 B 段里面的什么呢？如果说我们说的这个中枢，因为现在我们看的是1小时，对吧？但是呢，现在因为这2个中枢的这个扩张之后，级别升级了，变成日线了，那么意味着这段在日线上只是一笔，意味着从这个起涨点。sorry， 不是这里，是这里，就是财报之前那个位置。这个位置到现在还只是小 B 段，然后，那么也就意味着什么呢？就是因为sorry， 从这个位置开始看，因为这个位置是离开这个中枢，这个位置是尝试离开中枢，然后从这个位置到这个最高点，现在是在小 B 段之中。就因为这个位置是尝试离开中枢，然后出现了一个次级别的一个2次回拉，形成了一个300。那么小 B 段现在想要结束的话，上面还要再出现第2个中枢才可能结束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这个300这里形成的这个中枢只是小 B 段下面的一个大 A， 意味着上面再出现第2个中枢之后，也就是说这里形成一个大 B。然后这里再打一个离开，才有可能结束整个的一个小 B 段的一个上涨，也就是我们刚才画那个模型里面的小 B 段。小 B 段结束之后，在上面再整出一个大中枢来，然后这就是日线那个大 B， 然后还给再打一个离开，才能结束整个的从前面这里的一个上涨。这就是走势的一个生长过程。所以说讲的是，因为它现在的这个变化，就因为这个出现中枢扩张之后，它的变化是比较复杂的。那么后期演变的话，因为之所以是也不是我主观倾向是它上面一定要出现一个大 B， 而是因为它的力度出现了变化，对吧？它的力度是出现了变化，你想让它拉回到这里面，破坏这种结构也可以，但是前提是你要有这个表现呢。对吧？现在是一点这种表现没有，即使有回撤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去测一下它的潜在的这个回撤的位置。假如这个位置，1149就是一个固定的这个顶分型的话，那么如果说出现回撤，还有这些黄金分割的这些位置呢，连这些都没有到的时候，你就说这里要拉回来，那是纯粹就是预测了，对吧？所以说主观倾向或者说按照模型的话，这里是有希望形成第2个中枢。如果说回撤的力度不大的话，那么这样的话，这是下面这个大 A， 这里形成一个大 B，
然后这里如果说只当成一段小臂的话也可以，对吧？所以前提是一定要有回撤，也有力度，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才有可能结束整个的上涨。所以说呀，针对这个英伟达这个，如果说你手里有的话，可以慢慢的跟它。现在是处在一个小 B 段，只有出现3段的时候，你才有可能考虑，就是每次下来加上去减，再次下来再加，做3次之后，这个位置可以拿着不动了，因为它这里潜在是打一个 C 段离开的。如果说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有可能是出现从前期的这个，我们看一下前期的这个价格756这里上涨的一个结束。啊，针对这个英伟达这个稍微比较复杂，我说的相对来说，时间说的比较多一点。那我们今天只能分析这2个了。好的，再见。